这是不是大家最害怕听到的声音？每次听到它一抽一抽的到吸气，稍微一动就喘得不行，甚至有时候喝完水还出现咔咔咔的声音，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儿。这其实就是猫咪猫窝壳了。这种情况咱们送到宠物店，光检查都要好几百，半个月的工资就都打水漂了。其实没那么麻烦，只是很多人没遇见过这种问题，一时病急乱投医，白白浪费了好几千。今天分享一个妙招，自己在家就能搞定。我们可以给它喂点窝壳清，按照这个用法，猫咪很快就会恢复如初。养猫的家庭一定要常备一瓶，关键时刻不用慌。